哥开什么东西？那我们现在要讨论露营，因为露营在这几年呢非常夯，几乎是这个继脚踏车之后的全民运动。是，而且呢，露营是一个很好玩的事情，是全家都可以参与，不管是情侣、好朋友、瓦条，全家人、亲子都可以一起去做。现在连兄弟都在流行露营。我可以说，真的啊，我在露营区的时候看到兄弟了，想说，对，人家搞不好只是刺青，兄弟嘞。可是也是因为那样子，所以因为是在完全没有噪音，晚上的时候完全没有噪音，然后也没有任何光害，对，然后整片的那个星空，然后就觉得哇天哪，这才是真正的大自然。然后从那次之后才开始喜欢上露营，这样真的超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而且云海，其实台湾很容易看到云海，就是云海，像有些人没看过，真的，我在台湾好容易看到云海，好漂亮啊。以前说什么要去阿里山看，其实真的不用，对，到处都有云海，但你一定要挑天气不好。稍微有一点湿气的时候，这是新竹的尖石乡，它会很高吗？它差不多就是1500，然后如果海拔1500，然后如果你从台北市开过去的话，1个小时50分钟就到了。哎呦，就是说在外露营，我们要先注意哪一些事情？因为其实台湾的露营地，我们还是以高山比较多，山上还是比较多，所以其实我们一般在露营的时候，都会提醒客人说要记得带防蚊以及防晒。如果没有带，就是像我这样子，就是有一些色差或者是被蚊子咬。因为像高山上紫外线还是比较强，对，然后在大自然还是一样，蚊虫会比较多，所以我们都会呼吁客人防蚊防晒一定要做好。防蚊防晒，尤其是夏天的时候，而且还有小朋友。对，还有小朋友抵抗力比较低。接下来我负责人，哇，负责人要帮我们推荐，负责人心怡，你请问你推荐哪里？好妈吉私房露营区，这个在新竹的五峰。对，那它其实是阶梯型的营地，它是一阶一阶，但这个爬得很累，就是你要从最下面爬到最上面，但也是要个100-200公尺斜坡。那如果跟老板比较好，是不是可以分到下面一点？可是上面的 view 比较漂亮。对，这个大概海拔1000就可以看到云海了，还有云瀑啊，有云瀑，因为它就在山边而已。OK。对，然后因为阶梯型，所以看起来像画一样。而且大家都不会挡住隔壁邻居的面。对，你不会挡住，前面不会有帐篷挡住你。对，因为去露营呢，弄了半天，他一转头，都是帐篷，那我来这干嘛？对，我去露营店里面住就好啦。而且重点是这个营区它有小木屋，你如果没有帐篷，你也可以住它的小木屋。那请问一下，这个地方多远？在新竹五峰，其实从台北开过去也差不多2个小时左右。不海拔远。1000，其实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而且很漂亮。你想想看，真的你不讲，你会以为是在欧洲、瑞士啊。对，它的实景就像照片这样，好美，很美，漂亮。